3块5一个10元钱车，排一下队啊！微信收看3点入园，点关注，不迷路。后边排下队啊，你这个，后来就排下队往后，等会再排队呢。拉锁上了，我一张手放门，便宜没劲。今天取了几个啊？这2个9月都没有啊。有。我姑娘就不行，饿不行了。拿倒。有，你要几个3个。？3个是不是？给他整仨啊。蜂蜜芥吗？啊，还是肉拿出来吗？拿出来1个番茄的2个蜂蜜芥。一个番茄，2蜂蜜芥嘛，是不是？行。行了。你这好弄。你这个好弄。微信收看5元，点关注。你再说一遍咋味儿？我先给你整去嘛。 2个番茄，1个番茄2个蜂蜜芥。啊，1个番茄2蜂蜜芥。我这个我给你整啊，都好了。微信收看7元。昨天我儿子说的，妈妈，昨天我不给他买吗？我看那个视频，看直播我馋了。啊，他搁家那什么？看你直播呢。手机少让孩子玩。哎呀妈，你就孩子自己搁家，你咋整？那完了，你摊事儿。我儿子现在都奔手机，后来不给手机，现在奔电视了。他小啊，我怕他眼睛看坏了。他姥姥整不了他这个。2蜂蜜芥末1个番茄，是不是？对。抠不抠肉？抠肉，他给整，你打包给。那你来加个1个上来的。